慢。哎呦，这只洋娃子咋了？哎呦，过来。哎，这个咋回事？这只小羊羔是昨天晚上下的。哎，肚子瘪瘪的，没吃好奶子吗？哎，这是你妈妈呀。慢。哎，我记得没错呀，这只就是他妈妈呀。昨天晚上他下了个双羔，这有一只。他不要你了吗？我估计啊，这个小羊羔他妈妈不认他了。昨天晚上下了2个，哎，昨天晚上还认的，今天早上就不认了。这个羊真的，啊，这我得想办法给这个羊找个奶妈。我给你找一个奶子好一点的奶妈。这个羊奶子好，就抓它行了。哎呦我操！这个羊专门是个奶妈，我还绑了个绳子。过来吧你，走，给你喂奶子，来吧。啊，对，老实一点啊。这个大羊奶水好，一个洋娃子刚好把这个洋娃子给它贴一下子。哎，这个洋娃子，妈妈不认它了，你说？这个羊群里面啊，就是有这样子能力强的，能力弱的。像我们这个下双羔这个羊啊，它妈妈这个能力就比较弱一点，它可能自身条件也比较差，可能羊有点瘦，前面加料素没加上，奶水不够，可能是扔了一个不要了。你看这一个洋娃子也长得挺大的。羊这个东西啊特别神奇，它是认气味的。像我们家像有这样的大羊啊，它下的小羊羔下出来难产了或者死掉了，我们就把它死掉那个洋娃子皮子剥下来，然后放到这样子没妈妈的这个小羊羔的身上，它有些时候就会认。这晃下它尾巴，对，这下你吃饱了吧？粉丝朋友们，给这个小羊羔起个名字。一会儿啊，我把它拿到我们房子去，这个圈里面太冷了，从此成了没妈的孩子了。这就是秋天苞米地里面打的苞米草，冬天就可以喂羊。把这个拉开，我们喂点这个东西啊给羊。大家有没有知道的这草东西啊？慢。啊，甜菜。冬天到了，必须给羊把料加上。这些都是我们家的工程呀，都是怀孕母羊，一个肚子里面都是2到3个小羊羔。冬天到了，其实羊喝水喝的比较少，因为外面可以吃雪嘛。来。今天开始减肥第1天了，马老师说我们只能吃蔬菜和肉，但是今天我准备先吃点肉，少吃一点。这是我的减肥餐，朋友们。这口真的太美了。带你们看看什么叫做真正的寒冬腊月。风搅雪，朋友们啊！今天在户外下了一只洋娃子啊，我们现在把洋娃子拿回去。因为在前面走拿着洋娃子，它就跟上来了。我们先把羊装到车上啊！哎呀，一路跟上过来了就，你看人也不用抓它，你看自己就来了。还给我奖励点小零食。